戴牙套之后，第一天最明显，我就直接形容它原本是一台重机，直接变成50cc 的小绵羊。然后它很好睡，很有精神，我也变得很好睡，然后我也不会一直担心它是不是有呼吸中止这样子。我打呼其实对我自己来讲的话，比较没有影响到，影响到都是太太这边，因为我自己睡着了，我也不知道。但是在刚睡着的时候，有可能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，尤其是在午休的时候，因为午休没办法睡得很熟嘛。主要都是太太这边反映说，睡好像都完全没听到声音了，是所谓的呼吸中止症吧。那在这几年，有些朋友推荐我说，有一种那种呼吸器干嘛的，后来想想戴那个东西对我来讲应该睡不着吧。后来在网络上跳出一些有关这个止鼾牙套这种东西，然后我才搜寻到说诚品牙科这边有这个东西，所以我才来这边试看看这样。早期的时候我是没有困扰，因为我就很好睡。然后现在可能就是年纪比较大了，也会比较浅眠。然后因为他以前是打呼，然后后来呢，他是变成会终止呼吸。一开始跟他说的时候，他都不相信，所以呢，我就会录影给他看，证明说他真的是有呼吸中止。然后后来就越来越严重，我都会去摇他，把他摇醒。然后不然就是他自己真的是没有办法呼吸的时候，他自己就会惊醒，然后一个晚上要翻好几次。所以我觉得他这样子是蛮危险的。朋友或是在我老婆这边一直讲说，有呼吸中止这样子的话，有可能引发老人痴呆啊，或者记忆力一直衰退这方面的。还有就是因为我常要出差嘛，他假如他说在外面一个人，假如突然呼吸中止了，就没有人帮我推一把，所以才会想说，来找这方面的医疗这样子。有做过侧睡早强，一开始好像有效，后来还是一样照打。后来我前几年有去做过那个喉咙，还有一种雷射肥胖的部分，把它消除掉。但是那一阵子好像比较好一点，但是过一阵子又复原了。去看过耳鼻喉科，问过医生，医生说你这个部分虽然那时候治疗好了，可能过一阵子几年之后还会再肥胖回来，除非是动刀啦。动刀我就还是会担心啦。打呼声有没有变小，这个部分我是没有感觉，因为我自己听不到嘛。但是我们有下载那个 app 可以测量这个东西。我主要是早上起来一看到那个数值是觉得蛮惊讶，之前130几、140几，它突然就降到30几、40几这样子，有改善这个部分。然后早上起来精神感觉是比较好，每天中午可以不要午睡，都可以撑一整天。经过这一次戴牙套之后，第一天最明显，我就直接形容它原本是一台重机，直接变成50cc 的小绵羊。然后它很好睡，很有精神，我也变得很好睡，然后我也不会一直担心它是不是有呼吸中止这样子。